查尔斯刚把会面不准拍照、手机统一锁保险柜、严禁借机带货3条禁令拍在桌上，转头梅根就把奥尔索普庄园的祭拜背影照，混着泳池戏水、私人飞机、葡萄牙泳装照，大大方方甩在了社交平台上。配文只有轻飘飘一句夏日假期，可明眼人都看得懂，哪是什么随手分享日常，这是当着全英国的面，把王室的保密协议踩在了脚下。更耐人寻味的是时间点，7月22号肯辛顿宫刚发完乔治13岁生日官方照，全网都在夸未来国王少年初长成。23号梅根的度假大片就精准上线，阿奇开飞机、红发背影、妇女戏水，全套素材配齐，连节奏都卡得丝毫不差。说是巧合，骗骗路人还行，在王室圈老粉眼里，这就是一场蓄谋已久的流量对标战。他这趟哪里是奔着家庭和解来的，分明是要把王室舆论的话语权硬生生攥到自己手里。别觉得这只是梅根爱出风头，整件事的水比你想的深得多。从海格罗夫会面的3条禁令，到奥尔索普庄园的偷拍晒照，再到卡点乔治生日的精准对标，每一步都踩着王室的规矩往上爬。他要的从来不是坐下来好好和解的温情，是我说了算的叙事主导权。我想发什么就发什么，我想怎么利用王室 IP 就怎么用，你们定的规矩管不住我。很多人不知道，这次会面从一开始就透着不对等。查尔斯原本只答应见哈里一个人，是梅根反复托人递话，打着让爷爷见见孙子孙女的旗号，才勉强获准一同进入。而且会面地点特意选在海格罗夫庄园的偏厅，不是主会客区，全程只有1小时下午茶时间，连正式的家宴都没安排。说白了，国王给的从来不是回家团聚的待遇，只是碍于血缘的礼节性见面，点到为止。会面也就1个多小时，茶没喝完，话没说透，梅根全程姿态放得极低，话少得反常。当时还有人觉得他转性了，现在回头看，人家根本没把会面那点亲情当回事，重头戏根本不在海格罗夫，真正的重头戏是奥尔索普庄园。戴安娜长眠的湖心岛，斯宾塞家族早就放话了，不准带摄制组，不准拍素材，不准用于网飞纪录片，敢违规直接法庭见。年初哈里梅根蒂申请想带团队进去拍，被斯宾塞伯爵一口回绝，还反问这是一场玩笑吗？把路堵得死死的。这里面还有个更扎心的细节，斯宾塞伯爵自始至终都只同意哈里带着2个孩子上岛祭拜，对梅根的态度始终是可以在庄园等候，不必上岛。说白了，在戴安娜娘家眼里，梅根根本算不上戴安娜的家人，只是哈里的妻子，没资格踏足那片最私密的安息之地。这份明晃晃的排斥，也成了梅根执意要晒照的隐性导火索。你不让我光明正大参与，我就偏要让全世界知道我来过。更冷的现实还在后面。哈里一家4口虽说住进了奥尔索普庄园，可全程待遇跟客人没两样。斯宾塞伯爵几乎没露面陪同，斯宾塞家的晚辈也没人主动过来联络表亲感情。威廉凯特和其他王室成员更是全程绕着走，连庄园大门都没踏进一步。说白了就是住可以，礼节给你留着，想借戴安娜娘家的名头造势、拍素材、洗白形象，门都没有。结果呢？摄制组是没带，梅根自己拍了一张远景背影照，哈里牵着阿奇手捧鲜花走在林荫道上，莉莉贝特挎着小包走在前面，背景就是奥尔索普庄园标志性的修剪树篱。这组照片一共11张，梅根配文只有 Summer Holiday 2个单词，把泳装大片、泳池亲子、私人飞机驾驶舱、葡萄牙海边、夕阳全混在一起。祭拜照就藏在中间位置，不仔细看很容易划过去，可但凡对王室有点了解的人，一眼就能认出那片林荫道通向哪里。还有个被很多人忽略的细节，父子俩手里捧的是白色百合，那是戴安娜生前最爱的花，连花的品种都选得精准到位。你跟我说这是随手拍的度假日常，从花束到红发背影，从林荫道构图到夕阳滤镜，每一处都是精心设计的情绪点，就是要精准戳中戴安娜粉丝的情怀，不动声色把孝子贤孙的人设立住。这招太高明了，明着违反禁令吧。他没拍墓地核心区，只拍了走路的背影。说他没违规吧，
全英国人一眼就能认出这是哪儿，也都懂这是去干嘛。既打了戴安娜情怀牌，又抓了流量，还能装无辜说我只是分享日常，进可攻退可守。好莱坞出来的人玩擦边球确实是专业的。还有个细节藏得特别深，照片特意凸显了阿奇的一头红发，这可不是随手拍的，红发是斯宾塞家族的标志，戴安娜的姐姐都是红发，哈利也遗传了这一点。把阿奇的红发拍得醒目，就是在打血统牌。我们家孩子流着斯宾塞的血，是戴安娜的直系孙辈，不是温莎王室的边缘人。一句话没说，潜台词全给你递到了。更打脸的是他晒照的时机。乔治13岁生日，肯辛顿宫发了正装肖像照，又放了一段兄弟俩海边攀岩的视频，全网都在聊未来国王的成长。梅根隔天就甩出阿奇坐进飞机驾驶舱的照片。哈利热爱飞行是老梗了，乔治最近也被曝对飞行感兴趣，这边刚提飞行，那边就晒阿奇握操纵感，精准对标，寸步不让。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玩卡点对标了。2018年伴娘群风波，两人第一次撕破脸。2020年凯特38岁生日前一天，他直接官宣退出王室，抢光所有头条。2021年，凯特发起早期儿童教育计划，他紧跟着出版儿童绘本《板凳》。2023年，凯特推社区园艺项目，他的网飞园艺节目紧随其后上线。2025年圣诞，凯特办颂歌仪式，他的节日特辑必定准点撞档。他的团队就像装了凯特行程监视器，对方有什么动作，他立刻跟上同款素材，非要争个高低不可。可问题是，凯特晒娃大大方方露正脸，孩子的笑容、神态、小表情全是真实的，亲民又坦荡。梅根晒娃永远是背影、侧影、远景、模糊处理，脸遮得严严实实，美其名曰保护隐私。一边靠孩子的王室身份蹭流量打血统牌，一边连正脸都不敢露，既要又要的拧巴感都快溢出屏幕了。说白了，梅根这辈子都在跟凯特较劲。当年嫁进来的时候，他就不甘心当陪衬，觉得自己好莱坞出身，见过大世面，凭什么要站在凯特身后行礼？心比天高的人受不了屈居人下，所以才拉着哈利退出王室，想出去闯一片自己的天地，当自己的主角。结果闯了6年，闯成什么样了？网飞合约黄了， Spotify 合作终止了，大牌代言跑光了，演讲费砍了2/3都没人请。Met Gala 连续2年被拒之门外，好莱坞的门一点点关上了。兜兜转转发现，能打的牌还是只有王室，能蹭的流量还是只有凯特和戴安娜。这才是最讽刺的地方。他当初口口声声说王室窒息，规矩压人，要自由，要独立，结果离开王室6年，流量密码还是王室，话题热度还是靠对标凯特，翻身底牌还是去世30年的婆婆。骂了王室6年，最后发现自己最值钱的还是王室给的公爵夫人头衔。聊完表面的对标较劲，再往深了挖，这组照片根本不是晒给路人看的，是一盘布局很久的大棋，至少藏着4层算计。第一层，重塑公众人设，拉回路人好感。戴安娜是全球公认的白月光，没人会讨厌带孩子祭拜奶奶的温情画面，把祖孙3代的画面放出来，就是想弱化自己叛逆儿媳的标签，塑造延续戴安娜精神，重视家族亲情的形象，冲淡之前出书骂王室、爆黑料的负面印象。可惜他算错了一件事，大家反感的从来不是祭拜本身，是把祭拜当素材。威廉每次去看戴安娜，从来都是悄无声息去，安安静静回，半张照片都不会流出来，连媒体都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去的。同样是儿子，一个用沉默守护母亲的安宁，一个把母亲的安息地当流量素材，高下立判。第二层，给明年戴安娜逝世30周年的纪录片预热。这部片子被梅根当成咸鱼翻身的最后希望，投资大，期望值高，核心卖点就是戴安娜情怀。奥尔索普祭拜本来就是计划里的重头戏。更扎心的是，网飞现在之所以还留着他们的合约，全是冲着这部戴安娜纪录片来的。之前梅根的生活方式节目口碑收视双扑街，网飞早就想解约，全靠30周年这个大 IP 吊着。年初申请带摄制组进庄园，被斯宾塞拒了，官方核心素材拿不到，项目直接陷入僵局。
梅根只能自己拍点边角料，先放出来炒热度，既给纪录片造势，也算给网飞一个交代，证明自己还能造话题。斯宾塞伯爵也是真的刚，说不让拍就不让拍，亲外甥的面子都不给。他护了姐姐一辈子，最清楚戴安娜这辈子怎么被媒体追着拍，怎么死在狗仔追逐里，怎么可能允许姐姐的墓地变成儿媳的变现道具。梅根不敢正面硬刚斯宾塞，就搞擦边球，偷拍发社交平台，说穿了就是钻空子，既拿了素材又博了眼球，吃相确实不太好看。第三层，向王室施压，为索要安保和定居权铺路，把带孩子认祖归宗的画面放出来，就是对外传递一个信号，血脉亲情是割不断的，孩子需要英国的根，我们早晚要回来定居，舆论铺垫到位了。后面再提要24小时官方安保，要王室住所，就有了情感筹码。毕竟总有人会说，孩子是无辜的，总不能让王子公主连安全保障都没有吧？可他忘了，安保这件事早就被他自己戳穿了。之前打官司的时候说的天花乱坠，说英国跟战区似的，没警察保护家人性命堪忧。结果这次带着老婆孩子悄咪咪就回来了，逛庄园、进墓地、录播客，全程顺顺利利，连个安保风波都没有。合着危险只在要福利的时候存在，真要回来蹭热度就啥事没有。这套说辞骗得了谁？第四层，黑红也是红，有曝光就有商业价值。梅根团队信奉的逻辑从来不是口碑好不好，而是有没有人记得你。哪怕全网骂，只要上热搜有讨论度，品牌就认你，商业价值就掉不下去。现在他们最怕的不是挨骂，是查无此人，是慢慢被全世界遗忘。你仔细品品就懂了，为什么明知晒祭拜照会挨骂还要发？因为不发就没人讨论，没人讨论就没流量，没流量就赚不到钱。骂声也是流量，争议就是热度，对靠流量吃饭的人来说，被骂总比被忘了强。至于戴安娜的安息、王室的规矩、孩子的隐私，在流量和商业利益面前都得往后排。只可惜这步棋又走砸了，他以为北美市场会吃温情人设，结果两边舆论一起翻车。英国本土骂声一片，说他把墓园当度假打卡点，对逝者毫无尊重。美国网友也不买账，说戴安娜情怀都被消费烂了，翻来覆去就这一招，早就审美疲劳了。之前梅根在巴黎路过戴安娜车祸现场，顺势推出纪念红酒，首播销量还不错，后面库存直接压到过期都没卖完。这就是最好的例子，情怀这东西，用一次两次有人买单，用多了就贬值了。戴安娜的同情分早就被他透支的差不多了。现在外网评论一边倒，皮尔斯·摩根直接点名批评，威廉去看母亲从不声张，因为悼念是私事，哈里夫妇把祭拜发上网，就是拿王母换关注度。网友说的更直白，他连戴安娜面都没见过，却总拿婆婆博好感，吃相太难看。斯宾塞家族那边也很不满，本来就不同意商业化，现在梅根私自晒照，等于打了舅舅的脸，本来就疏远的关系，这下更僵了。白金汉宫内部的反应更是耐人寻味，知情人士爆料，查尔斯看到照片时第一反应是震惊，连平时通常拒绝评论哈里梅根的王室工作人员都觉得不是。国王不是气他们去祭拜，是气明明说好的私密行程，转头就被放到社交平台上供人围观，自己的信任又一次被消耗。最无奈的是威廉，他已经从愤怒变成了麻木，身边人说他不高兴，但已经不再惊讶了，因为哈里和梅根做什么，他都不会再意外。4年的隔阂，早就把最后一点兄弟情磨没了。说白了，梅根把所有事情都当成了真人秀，度假是素材，孩子是道具，连祭拜婆婆都是宣发环节。别人度假留回忆，他度假留9宫格精修图。别人怀念母亲放心里，他怀念母亲发社交平台。在他的世界里，所有事情都可以量化成流量，转化成商业价值，连亲情和死亡都不例外。这件事闹到现在，最尴尬的是查尔斯，最寒心的是威廉。查尔斯本来是心软，想看看孙子孙女，私下见一面聊聊天，也算尽点爷爷的本分。结果转头梅根就把行程全抖出去了，连祭拜戴安娜的照片都发了，搞得他特别被动。
3条禁令言犹在耳，转头就被打脸。王室的威严往哪放？以后再跟哈里梅根谈条件，谁还信他的底线？更让他难受的是，他掏心掏肺对待的亲情，在别人眼里可能只是可以利用的筹码。他念父子情，隔代亲，人家念的是流量，是商业，是能从王室拿到多少好处。这种不对等的感情最伤人，可他又狠不下心彻底撕破脸，毕竟是自己的小儿子，是戴安娜留下的孩子，这份心软也成了哈里梅根反复拿捏他的软肋。威廉那边已经不是生气了，是彻底的失望。他跟哈里从小一起长大，一起经历父母离婚，一起失去母亲，兄弟俩本来是最亲的人，可现在两人连话都不说了。4年零交流，同城不见面，导致裂痕越来越大的核心原因之一，就是对待戴安娜的态度。对威廉来说，戴安娜的墓地是最后一片净土，是只能放在心里的伤痛。他拼尽全力守护母亲的隐私，就是不想让她死后还要被媒体消费，被大众围观。毕竟戴安娜这辈子就是死在狗仔的追逐里，他不想让母亲死后还要不得安宁。可哈里梅根偏偏一次次把戴安娜拿出来说事，书里写，纪录片里拍，播客里聊，社交平台晒，连墓地都能变成打卡背景板。每消费一次戴安娜，就是在威廉心上扎一刀。他护了一辈子的母亲，最后成了弟弟和弟媳变现的 IP， 换谁能接受？有人说哈利也是儿子，凭什么不能晒祭拜照？他当然可以悼念，没人反对他带孩子看奶奶。可悼念是私事，是关起门来的情绪，不是发在社交平台上的9宫格，不是混在泳装照里的流量素材。当私人情感被包装成公关内容，性质就变了。兄弟俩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从来不是因为什么理念不合、追求不同，是因为他们对亲情、对母亲、对王室的理解早就天差地别了。威廉选择扛起责任，用沉默守护一切；哈里选择逃离，又在逃离中反复回头消费过去。2条路越走越远，早就回不去了。说到这里，就不得不提凯特，同样是儿媳，格局差的不是一星半点。温网那天，凯特介绍乔治·夏洛特，连王子公主的头衔都不提，就说这是乔治，这是夏洛特。在最讲等级的场合，主动拆掉头衔的墙，告诉孩子，你们首先是你们自己，然后才是王室成员。真正手握身份的人，从来不会把头衔挂在嘴上，因为底气是自己给的，不是靠喊出来的。梅根恰恰相反，越缺什么，越要强调什么，越不是核心，越要往核心凑，越没底气，越要对标正统王室，越留不住流量，越要拿戴安娜出来救场。可越是上蹿下跳，越显得底气不足，越是处处对标，越显得东施效颦。凯特从来不会跟他比，也不会接他的招，就安安静静做自己的事，走自己的路。你晒你的度假照，我做我的王室公务；你打你的情怀牌，我守我的公众信任。不吵架，不撕逼，不回应，用行动拉开差距。最高级的较量，从来都是无声的。现在再回头看哈里梅根这趟英国行，3步棋看着热闹，其实一步都没踩对。想跟查尔斯修复关系，结果梅根晒照打脸，把国王架在火上烤；想拉拢斯宾塞家族，结果私自发祭拜照，把舅舅得罪得更狠；想靠戴安娜拉好感，结果全网批评，口碑反而更差；想对标凯特抢流量，反而衬得自己格局更小。折腾了一大圈，好处没捞着，差评收一堆，典型的偷鸡不成蚀把米。可他们也没别的选择了，商业版图全线崩盘，手里的牌越来越少。戴安娜几乎是最后一张能打的王牌，哪怕知道会挨骂，也得硬着头皮打，总比坐以待毙强。只是可怜了戴安娜，去世快30年了，还要被当成流量工具反复消费。她这辈子最恨被媒体追着拍，最烦隐私被窥探，结果死后连安息之地都不得安宁，还要被儿媳拿来当变现素材。要是她泉下有知，不知道会是什么心情。情怀可以缅怀，不能变现；血脉可以珍惜，不能套利。拿逝者的安息地换流量，拿孩子的身份当筹码，短期能赚到热度，
长期输掉的是人心。真正的尊贵，从来不是头衔堆出来的，是分寸感撑起来的。什么是该公开，什么是该藏在心里，拎得轻轻重，守得住底线，才能赢得真正的尊重。路是自己选的，牌是自己打烂的，总想着靠捷径占便宜，靠消费亲情赚流量，迟早会把最后一点好感消耗得一干二净。